进入比赛状态的零一抗压能力到底有多超标？决赛圈携手晚秋面对满编队的突击，临危不乱打得游刃有余，更是不负众望完成1穿3的操作。而双子星之一的少晨更是在数万观众的目睹下化身居神，迎来满屏的尿检。全队再次狂砍22个淘汰，实力恐怖如斯。进入游戏，4人从主题沙滩处出来，直奔空投。在偌大的圈内，实在不知该往哪去的时候，4人果断守在了空投边坡上，等待圈形收缩。只要是空投，无论比赛或者日常，绝对都会有人来远远观望一下。飞机空来人了，飞机空来人了。或许对面已经意识到自己被发现，但绝对想不到少晨开个镜的功夫自己就倒了下去。要不是有反坡，估计连打带补都有可能。眼看对面倒地，零一先行一步，而晚秋和少晨也紧跟在身后，有烟雾遮挡，优先用载具横冲一波。冲一波。又打！刚被救起，又被零一撞倒，其队友也迅速对着零一开火，但紧跟在后面的晚秋和少晨则直接停到敌人脸上，打了一个措手不及。马跑了，再往左下跑。零一和晚秋还在追击，4条腿怎么可能跑得过4个轮子？晚秋，他马没体力了。零一又一番冲击被躲过，身后密密麻麻的子弹就跟了上来，注意力全在零一身上，却忽略了头顶上的晚秋。还有人，兄弟。打！还有下降东西，兄弟。下降肯定还有啊。OK， 有鲨鱼来了，300在哪？我看到了，另一队。少晨自然也发现了，但也只是和对面换了一个位置，结果依旧是漏救命。对面倒一个。我倒一个干不干呢？标记了一处地点。我估计丢雷，看能不能继续放到，放不到算了。零一还是很求稳，选择在半山坡上就停了下来，甩出一颗土豆雷之际，队友也全都跟在了身后。零一果断放出游泳圈向前冲刺收取信息。我还是T3了，动车了。零一刚靠近，敌人也恰巧刚准备动身跑路，结果留下了一个和零一互相拉扯了2秒半后，也是果断封烟就跑路，完全没有一点打架的欲望。我跑了，石头后跑了，有一个新马跑了，石头后开鲨鱼了。等零一尝试找位置扫射之时，身后的少晨早已经架好狙，2.1线一发入魂。马掉了！牛逼！连续3次都是弹无虚发，此时在零一的波波间里都满屏飘起了让少晨去尿检。实在是打不到了，加上穷寇莫追，小队这才罢休。甩鸟，大家都不容易，甩鸟。圈此时已经没有多大了，4人选择占据切角位置，没想到毒外还泡了一条鲨鱼，被发现扭头就跑。有鲨鱼，少人。零一瞬间下马开始扫射，但枪声又吸引了主题区内的枪线，步步的鲨鱼只能先行避战。与此同时，少晨可就有说法，狙击点位可以说是极其刁钻。有狙了一下没事。第2狙又是弹无虚发，打一个。这个位置有迫击炮呀，兄弟，你有迫击炮轰的，它位置很小。等零一迫击炮轰炸之际，敌人自救起跑出来，少晨又是一发入魂。有点吧。拿牛打。车祸倒，这个能打，兄弟，能过来吗？零一迫击炮轰炸之际，成功帮少晨将淘汰稳稳收入囊中。但城内敌人利用秋千起飞进圈之际，少晨再次掏出8倍镜，空中打出2狙，虽然没能击倒，但这一动靶也让人看着直呼尿血。狙了一枪这个。得接我，兄弟，得接我。标记了一处。我滑吧，没事。等零一少晨撤回，少晨的8倍镜再次打开，又是一发超远狙击。这个竞标数。零一骑马直接拉开侧翼枪线帮少晨将人补掉，但也在同一时间，7-4带着少晨开鲨鱼到空中继续观察坡上的敌人，果然刚发现从毒里进圈。看一下我们这儿，有个车。少晨和7-4原地降落。两个人。少晨手持 P90便往前压，殊不知自己出现的瞬间就被2人集火瞬灭。7-4虽然立马补上1换1，但自己却也跟在被集火打掉。而从后方出现的零一只能骑马扫射，敌人毒圈外还有架枪的队友，更是把零一直接劝退了回去。加吗？加不了，等晚秋过来吧。等晚秋支援过来，零一也刚好打上状态，发现毒里架枪的晚秋来到头上，更是用一杆狙3配合零一先将毒外打掉，剩下烟雾里的更是毫不费力。毒你也倒是吧？没了，死完。虽然灭队，但也损失了2人。老鸡翅更是直接主动背锅。我的。没事。小问题。现在只剩下零一和晚秋2人，进圈站点明显是已经不现实了。现在能将收益最大化，哪边有枪声就往哪边去劝架。刚起来，左边可以挖方法。左边在哪？这边趴了一个。6倍镜大狙3直接瞬秒。趴了一个，左边。短线头的，死了。冒烟那位。晚秋去他那死的位置。也就在晚秋接管位置的一瞬间，零一赶来之时，敌人的瞬爆雷也飞了过来，都在封烟掐雷。晚秋一颗瞬爆将毒狼清掉。在坑里，靠点坑里。死了，狼又回来了。听到车声，哥俩又瞬间架好战斗姿势，封上烟雾，脸上又有防雷，主动优势零一和晚秋可以说是占据了一部分先机。完全领地了。我跟拉了个马。零一手中雷脱手的瞬间，G3杆拉过来伏地，瞬间被发现。
注意，此时的01和晚秋没有选择后撤求稳缓成相反的是，两个人直接打出了一个队的火力，近点靠近的瞬间就被两人融化殆尽。晚秋被远点的速载架枪击倒，01反应边打边撤到掩体后面，一边打药一边看着速载干拉，凌冽出手甚至都没反应过来。有个自救的。 刚自救起来的笑川没有身位也无从下手，而01却反手拿出巨3，直接将车连人炸倒，将速载补掉，汉堡包小队彻底被团灭。太帅了，太帅了，太帅了！1打1，我感觉这个打1万吨伤害呀，比如。 1打多01的心率都还没飙升到1打2，但剩下最后的1打1可以说是让人紧张到了极点。我先说，说好。他不知道你在这，他不知道你在，是不是漏光了？我靠了。 别急，没事。没事。这一波出手就落入了下风，吃根冰棍更是将全身都点亮，设计简直堪称一绝。土豆雷出手的瞬间，敌人的脚步也来到了近点。01将巨3换上子弹，两人开始比拼身法秀。01陀螺仪疯狂晃动，只可惜还是惜败。哎，完了！哎呀，我操！没事，应该差110。最后1打1的紧张感直接拉满，虽然没能吃鸡，但该拿的分数已经全部到手。